这两天你打开网页，一个叫王林的名字啊铺天盖地，他什么身份呢？气功大师。更不得了的是啊，明星高官都慕名而去，但是王大师呢一直本着闷声大发财的原则，20年隐居乡里，直到一个叫马云的男人的到来才引来了记者。王府厚重的大门一经打开，神奇遍地啊，更有传他还认了个干女儿叫李冰冰。最近网络上疯传一组有关马云拜访气功大师王林的照片，让这个神秘的大师一下子众人皆知。王林发迹于气功盛行的上世纪80年代末90年代初，面对质疑，王林称自己的特异功能在日本经过17个科学家7天7夜的测试，美国情报部门请他出国定居，承诺给他70张绿卡。如此大言不惭，让王林爆红网络，但他的另一个绝技就是和高官明星们的合影。赵薇这是去做什么呢？知情者爆料，赵薇多年前就与王林相识，从照片上看，两人的熟悉程度不一般呢，要不怎么会给他抱自己的孩子呢？还有成龙、李连杰、王菲夫妇等等，都是王林的座上宾。你要说这个不稀奇，王林可能是个追星族，那再看看下面这张。看李冰冰的前程和亲热劲儿，有传她拜了王林做干爹，而其经纪人回应，这是早年李冰冰妈妈身体不好，为给妈妈治病才去找大师求医问药的，至于治疗效果则拒绝回应。除了艺人，王林的朋友圈还不乏高官政要，自称曾治愈东南亚某国家领导人的绝症，因贪腐落马的前铁道部长刘志军也曾是他的家常客，他还曾建议刘志军在办公室弄一块靠山石，可以保一辈子不倒。我们还在众多合影中发现了王大师和李将军的合影，不知道关于李将军那个神奇的儿子，大师有没有妙招解救呢？看着，看着干嘛？我放慢一点哈。来，看得到吧？看着。有人会问，这个王林究竟有什么能耐能让达人显贵趋之若鹜？他的绝技一是意念变蛇，二是隔空断物或提字，他坚持称这不是魔术，而是气功的神奇。面对质疑他的反伪科学人士司马南，王林称要用气功和几十米戳死他，对曝光他的记者，大师连气功都懒得用，直接开骂，咒记者年纪轻轻不得好死。王林自称7岁离家，在峨眉山学艺，而他童年的乡亲则反映，没听说过他小时候离开过家呀。就歪了，哎，怎么见过啊？就歪了，哎，怎么见过啊？走，是啊，是啊，没有，是啊，就不走。所谓气功大师的种种骗局，最终被揭穿的数不胜数。但更神奇的是什么魔力让一众明星高官一次又一次成了所谓神秘力量的帮凶？